漫威的显眼包千万，阿斯加德占一半。哥哥索尔在竞技场被浩克按在地上摩擦，而弟弟洛基却在看台上给浩克加油打气。大姐海拉更离谱，上来就把弟弟的锤子单手捏爆。锤哥连锤子都没了，那他还打个锤子？而海拉之所以能撕开封印杀回阿斯加德，还得从诸神黄昏这个预言开始讲。传说这是阿斯加德逃不掉的终极劫难，当火焰巨人的王冠跟神域地宫里的永恒之火凑到一起，它就会变成一颗星球那么大的火焰怪物，把整个神域烧得连渣都不剩。索尔为了阻止这场末日，故意被火焰巨人抓了起来，他得从对方嘴里套出关键信息。等他搞清火王头顶那对大角就是王冠后，立刻召唤喵喵锤。拿着锤子的索尔基本就是无敌状态，人和锤子可以各打各的，配合起来比双排还丝滑。有这锤子傍身安全感直接拉满，火王见对手这么难缠，只能亲自下场。他用烈焰发起猛攻，被索尔硬生生扛了下来。紧接着，索尔和锤子前后夹击，成功把皇冠从火王头上薅了下来。索尔正觉得自己稳操胜券，却忘了火王还养着一条火龙。就在他召唤彩虹桥准备跑路的时候，火龙从背后杀了过来，追着他屁股咬，眼看就要被一口闷了。传送门终于开了。而此时，阿斯加德等着索尔的却是一场让人脚趾抠地的闹剧。他看到街上立着洛基的巨大雕像，广场上还在上演洛基壮烈牺牲的舞台剧，台下的奥丁看得一脸陶醉。索尔一眼就看出这个父王是洛基假扮的，直接用锤子把弟弟的伪装拆了个干净，随后逼他带自己去找真正的奥丁。不过走之前，他得先把火王的皇冠藏起来。兄弟俩来到地球，洛基赌咒发誓，他确实把奥丁安置在这个养老院里了，只是没料到会变成现在这样。索尔气得直接爆粗。就在这时，洛基脚下突然冒出个魔法光圈，人还没反应过来，就嗖的一下原地消失，只留下一张写着地址的小卡片。索尔顺着地址找过去，没想到是奇异博士搞的鬼，他怕洛基又在地球搞事，才把索尔叫来当面谈谈。博士这人确实讲究，为了表示诚意，反手就给索尔变出一张真皮沙发，还端上一杯无限续杯的雪花大啤酒。从那以后，索尔就对啤酒留下了深刻印象。在得知两人的来意后，博士同意帮忙找奥丁。索尔刚想上前道谢，一个接一个的瞬移，直接把他刚喝下去的啤酒差点晃吐出来。为了尽快锁定奥丁的位置，博士薅了一根索尔引以为傲的长发，捣鼓一番后，成功定位到了奥丁的坐标。临走前，博士开了个传送门，把洛基还给了索尔。I have been falling for 30 minutes. 洛基爬起来就要跟博士拼命，博士只是挥挥手，直接把他们俩一起打包送到了奥丁面前。此时的奥丁已经没了神王的威严，他告诉兄弟俩，诸神黄昏已经降临，还透露了一个被抹去多年的秘密。在他缔造9界和平之前，曾有一位实力极强的长女，就是死亡女神海拉。她是阿斯加德最锋利的刀，曾追随奥丁南征北战，打下了9大王国的疆域。可随着征伐不断，海拉的野心彻底膨胀，她渴求的不再是统治，而是无止境的杀戮。奥丁无奈之下，只能亲手将她封印。如今奥丁寿命将至，封印也即将失效。他语气凝重地告诫雷神兄弟，海拉的力量根植于阿斯加德，一旦让他重返神域，将会酿成不堪设想的后果。 I love you, my sons. 说完，奥丁就化作星光散向了海面。索尔把这一切全怪在洛基头上，眼看兄弟俩又要动手，一道诡异的绿光突然从身后炸开，两人立刻进入战斗状态。身为奥丁长女的死亡女神海拉到底有多强？刚一亮相就命令兄弟俩跪下，甚至单手就把索尔甩过来的锤子捏成了渣。就这一下，海拉的实力已经不需要多解释了。吓破胆的洛基赶紧让守门人放下彩虹桥，可海拉也跟在后面杀了进来。由于实力差距太大，兄弟俩轮流挨打，最后全被踢出了彩虹桥。海拉终于回到阔别已久的故乡，双脚一沾地就感觉力量翻倍。他一句话没说，先干掉了2个仙宫战士。守门人斯科尔立刻跪地求饶，成了海拉的人。随后海拉摆出一副女王的架势出来招降士兵，说什么识时务者为俊杰，结果没有一个士兵肯低头。失去耐心的海拉直接让他们体验了一把死神的威力。守卫们根本不是海拉的对手，眨眼就被他一个人血洗了整座宫殿。接着海拉走进了奥丁的宝库，什么无限手套、寒冰魔盒、火焰王冠、宇宙魔方，这些让无数人眼红的神器，在他眼里全跟地摊货一样。唯一让他眼睛发亮的就是永恒之火。他抄起永恒之火，一把砸向地面。原来宫殿底下竟然镇压着一整支骷髅大军，还有他的宠物芬里斯。这一套操作下来，斯科尔看的眼珠子都快掉出来了。与此同时，彩虹桥上冒出一个神秘身影，趁着混乱偷走了守护剑。这人正是被放逐的海姆达尔。
另一边，索尔被甩出彩虹桥后，掉在了一个满是垃圾的星球上。他还没来得及摸清状况，就被当地的拾荒者用巨网给套住了。好在有个黑妹及时出现，3下5除2解决了那群人。索尔刚以为自己得救了，结果人家反手一个电击器怼过来，堂堂雷神竟然被电晕了。这话说出去谁信？等他再醒过来，已经被带到了竞技场，还以高价卖给了萨卡星的老大高天尊。原来高天尊每周都办格斗比赛，据说他手下有个超级斗士，至今没输过一场。他告诉索尔，打赢那个人就能重获自由，输了就会跟旁边这哥们一个下场。索尔还在犹豫要不要参赛，一回头就看见洛基坐在观众席上。原来这货早就跟高天尊混成了朋友。索尔刚以为有救了，洛基却幸灾乐祸地来了句 I've never met this man in my life. 就这样，索尔被扔进了候场室。期间还有个叫托尼里的发型师来给他做造型。索尔一开始还想拿奥丁的名号吓唬对方，结果人家压根不吃这一套。Please, kind sir, do not cut my hair. No! 最后，索尔顶着个美队同款发型走上了决斗场。观众一看到他的小身板，现场直接嘘声一片。索尔戴上头盔，摆好架势，就等高天尊介绍历届冠军。周围突然升起绿色烟雾，一阵地动山摇之后，决斗场的大门缓缓打开。索尔万万没想到，高天尊口中那个战无不胜的历届冠军，居然是失踪多年的绿巨人浩克。